姐妹们，气泡水冷面吃过没？没吃过赶紧收藏。黄瓜切丝，番茄切片，午餐肉大虾煎熟。夏天天气热，家里少不了囤元气森林，不吹不黑，蛋蛋超级爱这个饮料。零糖零脂零卡，夏黑葡萄味，绝绝子，乳酸菌味的也很 nice， 这个色调也是颜值在线。姐妹们先喝一口，我直接叫它喝不胖的肥宅快乐水。喝完我们开始煮冷面，煮好过冷水，酱汁部分的话自己截图。加入灵魂，我可以说它是气泡水的天花板，没有之一。然后把它们和和均匀，最后加入冷面、苹果片、大虾或者喜欢的蔬菜，最后整个笨蛋黑胡椒芝麻，味道先不说，颜值必须满分。老规矩，姐妹先吃。哇，绝了！